30长青，一起健康长青。大家好，我是赖俊宇医师。你是明明睡很久，早上却还是觉得超累，白天上班注意力也不集中，甚至会有脾气暴躁的情况。小心，这你可能是睡着了，但呼吸却停了。我们今天就来聊聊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睡眠呼吸中止是一种常见却常被忽略的睡眠障碍，在睡觉时会反复的呼吸停止，甚至会有呼吸变浅的情况。简单来说，就像睡觉时被人掐住了脖子，让身体得不到充足的氧气。那呼吸中止的频率有可能持续数秒到数分钟不等，一个晚上出现好几次。严重的患者甚至会打呼到把自己惊醒或呛醒，枕边人也常常会有被吵醒的状况。最可怕的是，你可能以为自己一躺就睡，就是睡得很好，但其实你整晚的睡眠品质是非常差的。想知道自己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可以透过以下5点来做自我评估。第一点，你是否经常打鼾，声音大而且又不规则？第二点，你是否经常在睡眠时打呼，或甚至出现呼吸中断，还有窒息感或呛醒的情况？那第三点，你是否容易在白天时觉得极度的疲倦或想睡觉？第四点，你是否常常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感受到有记忆力变差的情形？第5点，你最近感觉情绪开始变得暴躁、易怒，甚至有失眠的情况？我是赖俊宇医师，今天分享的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常见5个警讯。如果你刚好也中了几项，那也许该重视自己的睡眠健康了。下一集我们来聊聊谁是高风险族群，那该如何进一步做检查。别忘了分享影片给你身边总是睡不好的朋友。我们下次见。